嗨，大家好，我是 Ryan， 又到了跟大家聊信用卡的时间了。我们的频道，尤其是我主讲的部分，一直以来都是在跟大家分析，就是信用卡的趋势啊，信用卡高额的开卡礼，还有信用卡的福利这件事情。那过去这几年，我们也拍了非常多的影片，跟大家讲说你怎么样快速的累积信用卡点数，怎么样选择对你适合的。过程中，我们也有分享一些，就是这些点数怎么使用，因为它也是重点嘛。所以我相信大家应该从里面获得蛮多的收获了。有在长期关注我们频道的人，应该也透过这些知识累积了不少信用卡的点数。因为这一年开始，美国跟欧洲基本上都陆续的开始做边界的解封，所以大家累积在手边的高额点数也开始慢慢的可以使用了。那这一集其实我并不是要来跟大家讲说什么高额开卡礼啊，而是要透过我今年的经验来跟大家讲说我怎么使用这些点数，我换了些什么样的商品，那这些点数的价值值多少呢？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跟大家来分享的。在开始今天的影片之前，想请大家替今天的影片按个赞，这样 YouTube 会主动的把我们的影片推荐给更多不认识我们的观众。看到最后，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请一定要按下订阅，这样子我们有新影片发布的时候都会在第一时间推播给你哦。这一两年啊，美国各间银行的信用卡开卡礼高额大战啊，真的非常非常的精彩。我相信有跟到的手上应该都有非常多的点数。然后这场大战看起来还没有要结束的样子，像是 Chase 又在最近推出了 Sapphire Preferred 这张信用卡高额的开卡礼高达 80K， 然后美国运通基本上在它的白金卡也推出了 100K 的开卡礼，它的商业白金卡也维持了 150K 的开卡礼，所以这些开卡礼真的都是非常非常的丰硕。那有很多人基本上应该透过这一些的 offer 都累积到了非常高额的开卡礼，我自己当然也是这个样子啦，有高额开卡礼绝对不会放过。所以像是 Chase 的信用卡啊，像是美国运通的信用卡啊，像是航空公司的信用卡，或者是饭店联名卡，我都没有放过，只要高额开卡礼其实我都是有拿下来的。我自己今年其实用手边的点数换了蛮多的行程了，那这些行程其实都是已经确定了，有些是在五月即将成型，然后有一些是在下半年我要去欧洲玩的部分，那我就一一来跟大家分析我用了哪些点数换了什么样的商品，这些商品价值多少钱呢？第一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美国航空的里程。我本身还蛮喜欢美国航空的里程啦，因为我也是他们的高阶会员嘛，所以累积他们的里程对我来讲是蛮有意义的。而且他们的兑换表，尤其是兑换伙伴航空这件事情，其实我是觉得蛮好的，所以我今年就用了美国航空兑换的下面几个行程，然后也都是非常的丰硕、哦、第一个是我即将在五月份启程到芬兰的，搭乘芬兰航空由洛杉矶到斯德哥尔摩的芬兰航空商务舱。那这张票的部分我总共花了57500点的美国航空点数。那这张票的价值大概多少呢？我看一下，这张票的价值就是大概3500块美金。那这样子我们一算的话，其实我一个 miles 我发挥的价值是6 cent， 6 CPP 的价值，那其实非常的高哦。因为大家很喜欢用 Chase Sapphire Reserve 的 1.5 倍折抵嘛， 1.5 倍折抵其实它的价值也才 1.5 CPP， 我光美国航空的里程我就可以用到 6 CPP 的价值，其实非常的高哦。除了透过美国航空的里程兑换芬兰航空到欧洲的商务舱之外啊，我还有兑换了从日本到洛杉矶的日本航空头等舱，也是透过美国航空里程兑换的，这样子只要 80K。 那这张票多少钱呢？这张票现在的现金票价大概是10000块美金，所以我用 80K 的美国航空里程就可以兑换到它，等于一个 miles 我发挥的 12.5 cent 的价值，是非常非常高的，对比 Chase Sapphire Reserve 的 1.5 CPP 1.5 折抵，其实高达了10倍以上的价值。然后第三个我用美国航空兑换的，则是透过洛杉矶经过多哈然后到达马尔蒂夫，因为我下半年想要带我家人去马尔蒂夫度假，所以我就用美国航空的点数换了这一张卡达的 Q Suite， 因为我真的蛮想搭的，总共花的点数大概是 70K 左右，那这个 70K 发挥了4300元的价值，也就是每一个 miles 我发挥了6 cent 的价值，其实也是非常的高哦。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美国航空使用的价值大概都是在 6 CPP 以上的，那我是真的蛮喜欢美国航空这个计划的。美国航空的点数并没有非常的好拿，除非用飞的，要不然你就是要办美国航空的联名信用卡，
像是由 Citi 发行的 AA Platinum 这一张信用卡，它分个人版跟商业版，年费其实都蛮便宜的，就是95元。然后个人版跟商业版的部分，目前的开卡礼分别为 50K 跟 65K 的开卡礼，所以其实还蛮划算的。除了使用航空公司联名卡获得的里程数来兑换航空公司的机票之外啊，另一个我最常使用的方式就是透过了美国运通的 Membership Rewards MR 点数来转点到合作伙伴兑换航空公司的机票。我收到蛮多的私讯啊，或者是看到有一些人的留言，他们觉得美国运通的点数很不好用啊，都兑换不到机票啊。可是我的看法并不是这个样子的。我今年其实真的花了很多美国运通的点数来兑换机票，下面这几个例子都可以提供给大家参考。刚刚前面有跟大家讲说我要去芬兰一趟嘛，那去完芬兰之后，其实我打算从欧洲直接回台湾去看我的家人，因为我大概有2年没有看到我的家人了，所以想要这样子回去看一下他们。那这个部分我就是使用了 Membership Rewards 的点数来兑换机票。兑换哪一个行程呢？这边我是转点到全日空这个合作伙伴，然后兑换了泰国航空的头等舱，从伦敦飞到曼谷，然后再从曼谷飞回台湾，搭乘商务舱回去。那这个部分其实我是因为看到最近泰国航空准备要有新的头等舱在伦敦到曼谷的航线上面，所以想说可以体验一下，我才这样兑换的。这个头等舱加商务舱回台湾的机票总共花了我 88.5K， 就这些航段。那大家会说不对啊，全日空的里程计划只能兑换来回票，那你怎么可以兑换单程呢？其实我没有，我是兑换来回票，但是我的回程的部分，也就是像是我从伦敦飞到曼谷再飞回台北，回程的部分你要开一张台北到欧洲嘛，所以我就开了一段台北到欧洲的商务舱。那只要这个商务舱被航空公司取消，基本上全日空就会把你一半的点数退回来给你，所以我是采用这样的方式来解决。那因为他会把一半退回来给我嘛，所以我的部分就等于的用全日空里程数兑换了一张单程的头等加商务混舱回台湾。这张机票的现金价值大概在5100块美金左右，我用 88.5K 换到，所以每一点发挥的价值在 5.76CPP 左右，也都比 1.5 倍折抵啊，或者是我们讲说 Amex 商业大白的 35% 反馈，也就是大概 1.53CPP 来得高非常多哦，大概就是高4倍的价值左右，所以是非常好的用法。那第二个部分是我在10月的时候，其实我会跟我朋友去欧洲玩一下嘛，那这个部分我们就是转点到 Flying Blue， 也就是法航跟荷航的里程计划，然后换了从 San Jose 经过洛杉矶到伦敦的维珍大西洋高大上的 Upper Class， 其实我还蛮想体验的 A35K， 就是 A350-1000 的航班的新款的商务舱，我还蛮想体验的。那我跟我朋友还有我的队友，我们就换了3张票，要先去伦敦。这张票目前的现金价值大概是3210块美金嘛，那我是用 72K 的 Membership Reward 来换的，所以等于我发挥的价值是 4.46CPP。 去完欧洲回程的部分嘛，我们刚说去程我是用 Flying Blue 换嘛，回程的部分我一样是用 Membership Rewards 转 Life Miles 来兑换土耳其航空的商务舱回美国，我们是走米兰，经过伊斯坦堡再回旧金山。那这样子一张票的部分大概是 63K 的Membership Rewards， 你转到 Life Miles 的话，然后目前的现金卖价大概是2200块美金，所以等于一点我发挥的价值是 3.49CPP， 也就是 1.5 折抵的2倍价值，也是很好用哦。所以大家可以从上面看到 MR 的部分它可以转点的伙伴非常的多，然后也可以换到票，因为我都换到了，然后也都换到不止一张，所以其实 Membership Rewards 的 Program 里面并不像大家讲的一样不好换票，其实我觉得你只要花一点心思是还蛮好换票，而且它转点系统真的蛮多元的，然后可以发挥的价值其实都蛮高的。从我刚上面分享的例子，包含了就是换全日空换太行的头等嘛，就是 5.7 的 CPP， 包含了最低是转 Life Miles 换土航是 3.49DPP，是 3.49CPP， 所以其实都是发挥很好的价值。如果大家有 Membership Rewards 的话，千万不要忘记你可以有很多个转点伙伴混合在一起使用哦。
累积 membership reward 点数的方式其实很简单，就是开美国运通的信用卡嘛。那我们都知道美国运通现在的信用卡的开卡礼都非常高，像是白金卡有 100K 的高额开卡礼，像是金卡有 60K 到 75K 的开卡礼，像是商业白金则有高达 150K 的高额开卡礼，商业金卡则有 70K 到 90K 的高额开卡礼。所以你要累积这些点数并不困难，然后你要换到票的几率我也觉得蛮高的。大家听完了上面讲说，欸，你使用了航空公司联名卡换机票，你使用了 Membership Rewards， 那大家最喜欢的 Chase 的点数系统你怎么都没有提到呢？因为对我来讲 Chase UR 系统换机票的价值其实并没有那么高，所以 UR 的部分我自己是把它定义在转点到 Hyatt 里面换高阶的饭店。就像是我今年也有换了 Ventana Big Sur， 就是转了35,000点，然后换了2700块美金的饭店，然后它这样子可以发挥的价值大概在8 CPP 左右。或者是我今年也转了点数到 Hyatt 里面换了 Camel Valley Ranch 这一间我蛮喜欢的饭店，然后可以发挥的价值也大概在 2.8 CPP 左右。然后我还换了我去巴黎的时候我想要住的饭店，就 Hyatt Regency Paris。那这边的话它每晚的房价大概是318美金左右，然后可以用 15K 的 Hyatt 点数换到，所以大概 CPP 大概在 2.12 CPP。 我是觉得 Chase UR 的部分对我来讲大部分就是转点到 Hyatt 来换高阶的饭店来住宿。换机票的部分我觉得 MR 是比 UR 好用跟发挥的价值高很多，所以我倾向跟喜欢用 Membership Rewards 来做这样的转点跟兑换的方式。如果你也想兑换这些高阶饭店的话， Chase Sapphire Preferred 目前的开卡礼是 80K， 我觉得还蛮值得申办的。或者是你可以办商业卡资格的话，我们知道 Chase 的三兄弟嘛， Ink Preferred、 Ink Cash 跟 Ink Unlimited 这三张信用卡都有高额的开卡礼，你也可以申办，然后来累积点数转点到 Hyatt 来住高级的饭店。这一集我想用我自己今年开票的例子啊跟兑换的方式来跟大家讲说，这些点数其实都是可以发挥比你想象高很多很多的价值。比起一般的 cashback， 像是 1%, 2%, 3% 的 cashback 都好非常的多。那这是我觉得很好用的部分，也是我为什么喜欢像是航空公司里程联名卡或者是银行点数信用卡的主要原因。那这一期我们就帮大家录到这边了。如果大家想跟我一样花更少飞更好，或者是想跟我们一样善用信用卡点数旅游得更舒服的话，一定要订阅我们的频道，同时把我们推荐给你的亲朋好友哦。那我们下次见啦，大家拜拜。